听到人啊，拢是很自大，讲人力定能胜天，真正的吗？很难啊，也不过人生啊，无奈偏多。佛法啊，咱拢总是讲因啊缘啊，果啊果，因缘果报啦。虽然咱人人拢住伫地球的面顶，咱也伫咧看。这大粒的地球，台湾就这点嘛，两点，它是在汪洋大海中的一个小岛，面积很小。哦，原来我是住在这个所在，会想到家己，啊，那样的渺小啦，我家己呢？学会晓安怎来收缩起来，啊，亲像迄个小蚂蚁，比对啦，迄个苏密山同款，所以我的桌顶啦，一个时针，啊，这个时针呢，下面的角落呢，就是该大一只的小蚂蚁。这只细细只的狗牙，伊安尼藏伫时间的角落里，我一直呢认为这只狗牙，伊会对时间走，总是呢爱甲时间竞争。迄只小狗牙，就是譬如我家己，真正呢，逐天我都爱甲。时间竞争，把握时间，把握空间，上重要的呢，咱来投入人间，这就是咱人人，师父甲大家人互相鼓励，也期待恁大家，大家拢是甲师父有缘，方向真重要。相信各位，您对师父的方向都是对啦。出门看到啦，心里的感觉啊，阿奶拢无同啦。我去年甲伊见面，头发还是黑的，啊，一个有呢。老菩萨啊，去年看到呢是停停停哦，啊，今年呢那会较细汉去，因为呢他腰啦有一点向前倾弯啦，所以会变较细汉去。啊，我若看到安尼，我呢惊咯惊惊的想着。多一位菩萨，我就赶快呢，把我头抬下，肩胛头展开一下，好、哦，我唔通过安尼矮下去啦，弯下去啦，我尽量甲时间竞争，我尽量呢，哎，发挥我这世人。不管伊偌济岁，我都是唔认老。只要咱听到佛法，哦，咱家己要提升，坚定啦，咱的志气，唔通让心的欲念牵引出去，随着人间啦，安尼去转，提升起来啦。我的心呢，对佛的心，这份的爱，未来疼惜天下的众生，所以我家己感觉，我的心甲佛的心是平齐啦。
也恁呢，嘛是同款提升起来，较舒服。同齐，咱发挥佛陀的慈悲喜舍，每一人发安尼的愿呐，大慈悲大喜舍，为天下众生愿意付出。所以咱爱真诚的心，难得啊！佛法难闻啊，以及是呢，咱无法度看到佛的本心。不过，只要咱有心，咱看到出家人啦、三宝现前，那就佛宝、法宝、经宝。所以讲哦，三宝现前，经发心入观出家，伊修行就是要成佛，所以伊是未来佛。只要按照佛陀的规矩啦，去修这条路，咱去行，咱呢就行会到，就亲像小蚂蚁。在迄个西青的下面，或者是伫西米山的下面，只爱伊安尼向上爬，它久而久之也可以登上了西米山的高下行一高。难道我们做不到吗？博远他在2014年的时候，发生了一场很大的车祸。在这么多年的复健，爸爸其实没有办法接受，他选择了离开，剩下了妈妈很艰辛无怨无悔的照顾博远。博远看到了，他一心一意，其实他就是想要可以有份稳定的收入，唯有先把学业完成。当我们知道说，哎，博远要返校，其实我们很开心，我们就主动的跟博远讲说，博远，你不用去担心你的费用，我们会来协助，会来帮助你，你就好好的把你的学业完成。在彷徨无助的时候，总是有一股力量指引着我，就是来自师姑妈妈们的陪伴。于是我又开始发愿，我想用我的生命故事到社会每一个角落传递善与爱。所以我顺利的完成生命教育讲师的培训，我开始到校园分享我的故事，去帮助那些迷惘的青少年，使生命能影响更多的生命，也期许有一天我可以回馈慈济到社会的每一个角落，传递爱与善良。人生啊，本来是苦难偏多，家家都有一本难念的经。师父呢，一家啦是天下为家，所以我爱知呀，天下家家都有一本难念的经。我就要把这难念的经啦，来个集合起来，其他这多经啦，来个改写出来，清净无染，有烦恼，有无明，听佛法一扫而空。咱来相信师父讲，短暂的人生啦，烦恼无明一过。咱即嘛清信佛法，来生来世啦，还是呢，永远对当咱得到佛法的道理，来甲咱净化。所以吼，一旦去除了呢，迄、那个家庭啦、啊，家庭真多啦，会苦难的甜啦。所以讲吼，爱有相信。相信于未来，那现在呢？那欢喜接受，那
甘愿做，爱欢喜受。咱过去只有做过因甲缘呐，咱这世人呢，都讲啊，我甘愿甘愿呐，安尼呢，这个时间都安尼真平稳过。要那唔甘愿呐，都要挣扎，都要困难，加切伤的，安尼呢，这种的因呐缘呐，这世人报报未尽。前世人既然牵引着啦，这世人阁无要甲伊讲和，这世人阁甲伊阁在挣扎，不可以吼、哦，所以唔通要阁留来后边。现在呢，咱该结好缘，这叫做法。